波波星球，记得订阅波波星球泡泡哥哥的频道哦。想要泡泡哥哥到你的学校拍摄舞蹈影片吗？赶快邀请你的好朋友在下面留言你的学校，并且订阅波波星球的频道。留言数最多的学校，泡泡哥哥就会先到你的学校拍摄舞蹈影片哦。记得订阅波波星球泡泡哥哥的频道哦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